谁不想称绿林王？实力不济屡撞墙，暂且骄傲心里藏。欲成翘楚学老庞。大家好，欢迎收看棋力提高班，我是老庞。接下来我们把上一期的题目让大家思考的题目一起来解答一下。这道题目呢，我上期跟大家说了，我做这道题解答这道题呢用了2分钟时间，而孟老师呢他是秒杀的这道题啊。但现在呢，我跟他在这道题上水平是一致的啊，我现在也能马上的解答出来。那我们不知道我们这个棋友朋友们啊，这道题做的怎么样？那我们还是按照步骤啊，一点一点的把这道题解给大家。首先呢，最容易想到的呢就是这种缩小眼位，黑棋挡上，然后我们这里这个盗虎很必要，如果没有这个盗虎呢，就是一点棋都没有了。如果你接上的话，这个黑棋就是净活了。盗虎呢，如果黑棋做眼的话，白棋搬，黑棋做眼，然后白棋在这里有一个打劫，当然了，这个打劫比让黑棋净活是好，但是如果能净杀的话，那这个打劫就不能满意了。那我们再从这边来看一下缩小眼位，这时候黑棋只能搬扩大眼位，然后立扩大眼位。这个时候呢白棋只能从这边搬了，然后黑棋挡住。白棋打吃的时候呢，黑棋可以拎这个劫这样的话呢又形成打劫。这个时候白棋不能从这儿打吃，这样打吃的话黑棋就提掉了那样就净活了。所以说这两边的缩小眼位的结果都是黑棋截杀黑棋都是截杀黑棋。那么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们平时说的这种冷静的立，看看行不行如果这个立的话黑棋有一步好棋小尖，这样变成净活了。如果你缩小眼位做眼，这样的话这只眼是破不掉的，外边是黑棋这里松了一气很重要如果你走这种妙手的话，现在也没有用处，黑棋一顶就活棋了。这样的话，这个立还不如这个搬两边的缩小眼位，那样的话还可以打劫。现在这个结果变成净活了。如果不知道正解的话，那这道题可能大家在实战中都会走出打劫，就会满意了。那么真正的正解是可以净杀的大家可以把这手棋呢也列入我们以后解题的这个思考的这个行列里边这步棋呢就是一路的跳，这一跳到这里黑棋就已经死掉了，而且是净死没有打劫。黑棋最好的走法呢就是做眼，但是这个白棋这里有一靠这样的话呢，黑棋在角上做2个眼的空间是不够的，只能做出1只眼。那么黑棋这样就死掉了。黑棋如果是走这种立也是没有用处的。白棋依然可以点到这里或者是点到这里都可以净杀黑棋。我们过去解这个死活题正常的思路呢一般都是缩小眼位的这种搬或者是立今天呢，通过这道题呢，我们拓宽了思路增加了这个思考的范围以后还可以考虑走到一路上这种跳这都是解死活题的常用的这种妙手吧那么这道题的正解呢就是一路的跳。接下来呢，我们看一下今天的这道题目。这道题目的形状有点像手枪一样这个空间也比较大。那我们当最初看到这道题的时候应该有这种感觉，那就是什么呢？最大限度的把它封在角里这个缩小它的眼位，但是
黑棋这时候呢，有一步非常好、非常冷静的做眼的好手，那就是退。这一退啊，很不好办了。白棋这颗子啊，必须要拉回来啊！如果你不拉回来被吃掉的话，黑棋肯定是活棋了，这个毫无疑问。那如果你把这颗子连回啊，黑棋简单的一做眼，活形啊，白棋失败了啊。这个最容易想到的这个靠啊，在这个形状下呢啊，不能够成立啊，对黑棋没有威胁，黑棋是净活啊。那我们考虑一下这个常用的手筋跨，看跨可不可以？这个跨呀，黑棋只能冲跨断啊，常用的关联的手段啊，跨断。这样的话，黑棋往角上一长啊，活得很大啊，不光活了，而且目数也很多。这个白棋是最差的结果了，应该说是什么也没有走到啊。那如果跨完了咱们不断，哎，这时候再来加呢，这个看着比较像手筋啊，但是呢也是杀不死黑棋啊，黑棋依然是活棋啊，黑棋简单的打吃啊，如果白棋想吃掉它的话啊，那只能缩小眼位，这样的话呢，黑棋一提啊，依然是活棋，这边可以搬出来吃这颗角上的这颗白子，这边呢可以做眼活棋。这样的话呢，黑棋还是活棋，净活，而且，我们正常的思路和想法看来无法杀死这个黑棋啊，跨常用的跨还有这个靠，都不能杀死黑棋。那看来这道题还挺难杀，但事实上这个角啊是净死啊，白棋只要小尖到这里，这个比较冷啊，尖到这里啊，不着急缩小它的眼位，这样呢，黑棋局部已经无法净活了啊，已经无法净活了。比如说它扩大眼位，那我们就搬缩小它的眼位。实际上它的这个空间呢，局部的空间呢，已经无法做出两只眼。比如说它扩大眼位，那我们简单的就是一搬，它已经是死了啊，已经是死了。它去占据眼位要点一样，我们一点，它还是死啊，无法活棋。这是做眼的要点，不要让黑棋先手走道，就是这个要点呢，不要让它先手走道。这样的话呢，它就已经死了。杀这道题啊，实际比较简单啊，只要不着急，不着急就可以把它杀死了。小尖一下，因为这手棋啊，在实战当中呢，确实应该说是比较是盲点吧，不容易被发现。我们在实战当中啊，如果碰到这种情况呢，都会非常着急的啊，马上把它靠住，不能让它这个活到角上啊。但是实际上呢，越着急反而越杀不死，这个对方啊冷静的一退就已经活掉了啊。所以说呢，这道题也给我们一点启示。在实战当中啊，冷静很重要啊。我们只要这么一尖啊，它就已经无法做两只眼了啊。这个尖呢，这值得大家这个好好的体会，好好体会。冷静就把这个角净杀掉。好，我们按照惯例呢，还是留一道题目让大家回去自己思考一下啊。这道题目啊和上一道题的手枪呢，有点小小的区别，但是应该是属于同一个类型啊。就是我们这手枪啊，上图是这样的啊，而这道题呢是虎到这里啊。有了这个差别以后啊，这个脚步的攻杀手段就完全不同了啊。大家回去先思考一下啊。好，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